啊，那副总统赖清德早起是到台东的红头树来参加伫红头部落举办的小米培乌丰年祭，祈求着台湾国运昌隆、风调雨顺。伊嘛讲着讲，处理伫红头树的核废料是政府既定的政策。啊，甲赖清德同款，拢是2024年总统大选的热门人选。新北市的前市长朱立伦嘛有来参加丰年祭，甲赖清德按手拍招呼，两个人共台互动，将做另外一个焦点。用歌声和跳舞感谢天神的照顾，达悟族部落感谢神的培乌季，福族人平安和丰收。今年台东红头树红头部落举办小米培乌丰年季，特别邀请到副总统赖清德出席，伊和大家做伙种小米，族人嘛送伊小米和培乌，祈求台湾国运昌隆、风调雨顺。飞机上俯瞰这一个岛屿，湛蓝的海水，翠绿的宝岛。第一摆去红头树的赖副总统，嘛伫核废料和医疗资源的问题顶悬，替居民争取权益。放置这个核废料，并未征得大家的同意，应该要给予回溯性的补偿。处理核废料，这个是政府既定的政策，不管是哪一个政党执政的时候。这个都是既定的政策。那是赖副总统，伫现场还阁有新北市前市长朱立伦，两个人同款拢是2024年总统选举热门的人选，双方握手拍招呼，这款的画面真难得。